现在又是蜱虫高发的季节了，我们最担心的呢就是蜱虫会传播的莱姆病。在加拿大呢，蜱虫有40多种，但是能携带这种莱姆病的蜱虫呢，最常见的就是黑腿鹿蜱。那我们平时出去玩的时候呢，要尽量穿长衣长裤，尽量避免到比较长的这个草丛里面去。那如果是真的被这种黑腿鹿蜱咬到的话呢，我们就要观察在30天内是不是有皮疹啊、发烧啊、头晕、头痛，或者是肌肉酸痛、关节肿痛之类的。如果是有这些症状呢，就要及时去就医。大部分莱姆病呢都是可以通过抗生素治疗痊愈的。